声两分钟，让世界听见你。今天要跟你分享的主题是顺比大块重要。什么意思呢？大块意思说大小的大，快是快慢的快。我们在追求梦想、追求事业的过程当中，常常用两个指标来衡量。哪两个指标呢？就是我们的事业到底做得多大，而且速度到底有多快。这是无可厚非，然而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就是我个人比较看重的是顺，顺畅的顺，我觉得更加优先。因为当我们顺起来的时候，很多事情都会从小慢慢慢慢的累积，而且会变大，而且到了一定的程度，它的速度增长是很快的。所以我主张顺比大快重要。怎么知道自己顺还是不顺呢？精神状态就知道，身体知道。我觉得身体是一个最好测量的方法。怎么测量呢？从晚上跟早上的情况来看，晚上当你在睡觉的时候，请问你容不容易入眠入睡？当一个身体，当一个人他在不顺的时候，他很难睡得着，因为精神压力很大呀。那早上的时候，当你如厕的时候，上厕所，特别是上大号的时候，看一下会不会很顺畅。有的人在上大号的时候非常不顺畅，因为他的排毒系统不好啊。所以啊，我个人觉得顺比大快重要。检查自己的身体，就能够检查自己的生活。一旦生活顺起来，一切在做事情的时候呢，状态、观点、精神完全是不一样的。今天就跟你分享到这个地方，我是游泳记，简单容易记，叫游泳记。明天见，拜拜。